Hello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 PD 大西瓜的 Jack 老师，欢迎各位同学收看我们 PD 大西瓜每周真题预测的视频讲解版本。那么本期视频讲解的覆盖范围呢，是2020年的6月24日至2020年的6月30日，希望各位同学赶紧看好喽。那么本期真题预测呢，要告诉各位同学一个绝对的利好消息，经过了上一周的这样的一个题目的猛加之后啊，我们发现这一周在无论是我们的 Reference Dictation、我们的 SSD、我们的 Essay、我们的 SOT 里面这些重点题目里面，最近这一周都没有任何的新题的添加。所以我们在这里可以断定 PT 考试目前又一次的进入到了另外的一个平台期，也就是说各位同学一定要趁机抓住这个机会，赶紧认真备考起来，拿到你的理想分数。但是呢，这一次我们的真题预测里面也帮各位同学找到了两题 answer short question 的新题，所以各位同学可以把我们的这两题 answer short question 给认真准备好，因为 answer short question 对我们整个的听力和口语的分数的贡献是非常之大的，并且各位同学要知道 answer short question 还会给我们的 vocabulary 贡献分数。就老师反反复复的尝试了做了好几次模考卷，在只做口语的情况之下，我的 vocabulary 分数大概是46分到51分这样的一个范围在浮动，所以就是说光 answer short question 一个题目就会给我们的 vocabulary 贡献这么多的分数，那么它的重要度可想而知是非常高的，所以这些题目希望大家认真准备起来。 OK， 那么我们本期的视频讲解就到这里，希望各位同学快速的拿到你的理想分数哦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